苏州人家的家常菜。今天晚上呢，我们家是两菜一汤，然后今天晚上烧了一个鸡汤蛋饺，鸡汤里面放了几个小蛋饺，然后还有这个呢是三角包塞肉，我一共塞了6个，我们一家3口够了。然后呢，这个是清炒的矮脚青，那么还有剩下来的2个麻辣鸡爪。这个矮脚青啊，你们是不是看我家天天吃都已经看腻了？但是我却没有吃腻哦，很好吃。这个三角包呢是我自己塞的，那么它是就是类似于炸好的那种豆腐，然后把鲜肉馅呢塞进去，然后它烧完了之后，它就吸饱了汤汁，是很好吃的呢。压一下给你们看看，是不是都是汤汁啊？我一顿能吃2个。这个三角包其实挺大的啊，真的很好吃的。有哪些朋友是吃过的？然后呢，这个是鸡汤蛋饺，那么蛋饺嘛本来也很鲜，鸡汤也很鲜，鸡汤配蛋饺嘛就是鲜上加鲜，很好吃。然后我这个是小蛋饺哦，小蛋饺的话里面呢我包的是那个鲜肉馅的。其实苏州这边就是一般都是放一个纯肉嘛，鲜肉馅嘛，可以根据个人喜欢放点别的也可以，放点什么茨菇啊、荠菜啊都是可以的啊。喜欢的朋友呢记得点赞关注，我会不定期的分享苏州家常菜。